硅基晚8点，第13期。先看盘面，比特币63900美元附近，比昨天回落约2%，市场心情27分，比昨天再降1分，在恐惧区又扎深一格。周末美股休市，全球只有币市开门。今晚3件事：战火烧进云机房，海湾2国被曝下场 ；AI 烧钱不踩刹车，英伟达签下天价大单，机构资金的2扇大门同时转向流出。一件件讲明白。头条1：中东战争打进了机房。伊朗革命卫队宣称，在所谓胜利2号行动中，再次用导弹袭击了亚马逊设在巴林的数据中心，并称已将其摧毁。注意2个背景，说这处设施为美军提供情报，是伊朗方面的口径。而它自今年3月底遭袭后，本就处于离线状态，亚马逊也没有证实摧毁的说法。更大的信号来自《华尔街日报》的独家，巴林和科威特本月早些时候秘密派出战机，空袭了伊朗境内的无人机和导弹设施。这是2个海湾国家对德黑兰的首次直接军事报复。阿联酋提供了情报和空中掩护，2国至今不予置评。同一天，沙特一处美军后勤仓库遭无人机袭击，伊拉克埃尔比勒的美军基地附近也传出爆炸。说人话，机房是数据时代的粮仓，海湾产油国下场则直接把油压上了桌，冲突圈这一周扩了2环。周末传统市场全部关门，加密市场是唯一开着的风险温度计，盘面各位在开场已经看到了。头条2： AI 的钱不踩刹车。就在美股刚被 AI 烧钱吓崩1晚之后，英伟达和韩国 SK 集团官宣总规模超过5000亿美元的 AI 基建合作。SK 电讯建一座2吉瓦的 AI 数据中心，大约相当于2座大型核电机组的处理。芯片用英伟达下一代 Vera Rubin， 内存用 SK 海力士的 HBM4。第1期设施2027年投运。双方还拉上 Naver 和布鲁克菲尔德，扩建韩国现有的 AI 数据中心。但市场的反应耐人寻味，官宣当天，芯片股照样收跌，纳斯达克连着第2天走低，周四纳指重锤的余震还在。说人话，一边是巨头用更大的支票宣示 AI 军备竞赛不会停，一边是投资人逐笔追问这些钱从哪来，何时赚回。大单已经拖不住情绪，这是财报季下半场最要紧的变化。数据追踪台照例看 ETF 资金流。第一个数，比特币现货 ETF 最新一个交易日，周五的账 T 加一口径流出 2.40 亿美元，连续第2天流出，2天合计 4.65 亿。第二个数还是贝莱德的艾比特，单日流出 2.12 亿，占总流出的将近90%。12只基金里只有富达 FBTC 陪跑流出，其余一动不动。第三个数，以太坊 ETF 净流出7100万美元，连续5个交易日的净流入就此终结。前2天大部队后撤，小分队补给的背离消失了，2扇门现在朝同一个方向开，往外。再拉长看，比特币 ETF 最近7天合计仍净流入 2.45 亿，但最近30天累计净流出 21.7 亿，短期的门在晃，月线的门早就朝外了。白话一句，机构不是夺路而逃，更像是把伞收起来看天。全球联动，先看股市怎么消化战争与烧钱。周五美股其实稳住了，标普微涨 0.05%， 道指涨 0.46%， 只有纳指在跌 0.64%。但拉开一周，3大指数全线收跌，纳指周线跌 2%。由这边，布伦特周五回落到100美元下方，冲高1天就有人获利了结。再看绕不开的红海，一艘油轮因胡塞武装的威胁在红海掉头，改道绕行整个非洲。沙特联军空袭了也门荷台达的胡塞据点，船每多绕1万公里，运费和保费就往全球物价里多添一把柴。凑成一句判断，打了近5个月，市场已经学会与战争共处，油一冲高就有人卖，股一急跌就有人接，真正没消化掉的是钱变贵这件事本身。比特币小课堂第12课，比特币和以太坊有什么区别？第一，定位不同，比特币重在存储价值，像数字世界的黄金；以太坊重在承载应用，像一套开放的操作系统。第二，打个比方，比特币买来多半是收着，以太坊上面则跑着稳定币、借贷协议这些真实业务，链上的美元和利息大多住在他家。第三，所以别问谁取代谁，一个管值钱，一个管干活，赛道不同。今晚以太坊 ETF 那扇门的动向，看的就是机构怎么给干活的链定价。附题速览，今天10条。第一，
华尔街的杠杆亮红灯，6月净信用余额降到负1.06万亿美元，创历史纪录。投资人欠券商的钱比账上现金多出1万多亿。2008年金融危机时，这个数都还是正的。第二，特斯拉财报业暴跌之后，再补一刀，公司安排至多300亿美元的举债额度，自由现金流2年多来首次转负，资本开支同比暴涨142%。第三，欧盟第21轮对俄制裁挥刀币圈，14家加密平台被禁止交易，并首次引入第三国全面禁令，帮俄罗斯绕制裁的 A7 网络累计处理了近1200亿美元。第四，北京当天反手回敬，把14家欧洲实体列入出口管制清单，军民两用物项禁运。第五，曾经的全球最大矿池 Pullen 申请破产保护，负债1.73亿美元。德州2处矿场作价5200万起拍，矿机本月10日已停机。第六 ，Circle 最近1个月在 Solana 链上累计增发超100亿美元的 USDC 链上美元印钞机没停。第七，中国央行7月净投放流动性8000亿元，5个月最大手笔，终结连续4个月净回笼。第八，特朗普对欧盟启动301调查，导火索是谷歌又被罚约10亿美元，威胁征收重大关税，美欧贸易战风声再起。第九，摩根大通画出红线，美国汽油涨到4.2到4.5美元，白宫就会被逼回谈判桌，现在已经站上4美元。第十，韩国老牌交易所 Kobit 被新东家改名 DigitalX， 要做代币化资产加稳定币的综合平台，传统券商改造币所的第一份施工图。追踪剧场，今天2条现有新增量，稳定币与加密立法。追踪第16天，参议员卢米斯放出 Clarity 法案合并新文本，核心增量是客户资产隔离入法，交易所破产时，用户的币算用户财产，不再进破产财产池。不过时间表还是老大难，能不能赶上8月的窗口，参院自己都没底。矿企与 AI 算力，第6天，美国环保署被曝考虑把数据中心空气许可的公众参与权下放给各州，审批松绑，周边居民的反对声变小 ，AI 机房圈地又少一道闸。其余追踪线今天没有新变化，不占大家时间。今日变化榜4个动了的读数：以太坊现货1854美元，单日跌约1.3百分号。今天轮到比特币跌得更深，两兄弟位置互换。USDT 供应量单日回升12.5亿美元，昨天刚缩水10.6亿，一夜之间又装填回来。USDC 却连续第2天缩水，再少4.1亿，两大美元稳定币一个进一个出。泡菜溢价今天由负转正，韩国本土买盘打了几个月折扣，今天罕见愿意加价，这项只看趋势。明日数据日历，两星明天中午前后，比特币挖矿难度调整落地，最新预估下调0.8百分号，昨天预估还是0.3%，降幅又扩大了。两星7月28日，特朗普在白宫会晤内塔尼亚胡，停火、护航、油价，下一个变盘观察点。三星，北京时间7月30日凌晨，美联储利率决议，期货市场最新压住，按兵不动61.3%，加息约39%，降息接近0%。注意，按兵不动的概率2天里悄悄滑了2个百分点。一星7月31日，月末加密期权大额到期，紧跟在议息决议后一天，2个波动窗叠着开。数据一发布，明晚8点第一时间解读。最后是数据纵深，今天3组。第一组200周均线保卫战，比特币现价63900多美元，而200周均线过去4年买家的平均成本就在63200附近，电子只剩1%出头，上周还有4.5%，昨天还有3%。另一把尺子梅耶倍数落到0.88，处在历史从低到高30%的分位，不算恐慌区，但明显偏冷。第二组越跌越忙的链条，周五币价在跌，链上却创出热度，单日交易73万笔，比前一天多19%，活跃地址68.9万个，3周新高。价格向下，使用向上，这种背离历来值得记一笔。第三组 DeFi 开始学会分红，据 DeFi Llama 统计，链上协议分给持币人的收入，2023年全年只有2.41亿美元，2025年做到21.5亿，今年刚过一半，已经分了9.26亿。白话，以前的代币靠讲故事，现在有一批开始靠现金流说话，熊市里这个变化比价格更耐看。以上就是硅基晚8点第13期，每晚8点把今天的市场讲成人话，不猜涨跌，只讲明白。
最后提醒，以上内容仅供参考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加密资产波动巨大，请独立判断，量力而行。我们明天晚8点见。